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新一期的视频。提到我们国家的第一高楼，相信小伙伴们首先想到的一定是坐落在上海的上海中心大厦了。这座楼高达632米，总耗资更是高达150亿元人民币。这样的一座摩天大楼在世界上也是数得着的。然而就在前段时间，武汉市爆出要建一座636米高的摩天大楼武汉绿地中心。这座楼一旦建成，虽然只比上海中心大厦高出4米，但那也是我国当之无愧的第一高楼了。然而世事终究无常，这座大楼还没等建成完工，便被告知需要降低高度。原因在于净空高度的限制，由于该地机场的扩大，所以净空范围也加大了，因此导致武汉绿地中心的实际高度从原定宣传的636米强行降至455米。这样一来，别说是我国第一高楼，就算第二、第三高楼的称号也担不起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虽然高度被砍了，但是耗资却一点没变，甚至还会增加。这座楼建成后，预计耗资将会达到300亿元人民币，这将是我国耗资最高的建筑。俗话说，一分钱一分货。武汉绿地中心建成后，会在顶部建立一个可以提供720度观光体验的观光层，站在里面将无死角地俯视到整个武汉，同时还会在里面设计俱乐部、餐饮会所等高端场所供游客体验。因此虽然高度不在了，但是这座楼的地位还是有的。对此小伙伴们有什么看法呢？好了，今天就和大家介绍到这里，下一期会带大家去看更有意思的地方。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喜欢我就请点击视频右下角的关注哦。